第一个妆容呢，在眼影方面呢，是故意不强调眼线，而去强调这个烟熏的范围，把它扩大，去让它有点迷蒙。那再搭配上就是一个深的酒红色，这样子的口红来创造出一个对比。第二个妆容在颜色方面，就是用到的是有酒红色搭配上黑灰色，再加上一些咖啡精去做这个渐层的晕染。在唇妆的搭配，反正就是搭配一个自然的女人味的这个颜色，有一点点玫瑰色的颜色呢，去让它整个眼妆跟它的唇妆能够做一个很好的协调跟搭配。那这样子呢，也是另外一种风格的 disco 风。